大家好，我是凯阳。大家好，我是 Joyce。今天我们要讲的就是一个希腊神话故事《特洛伊木马屠城记》。OK， 其实木马屠城记就是应该是蛮多人听过这个故事啊，很多人懂的都是最后那个木马屠城的那个地方，就他们拉一个木马进去城市里面啊。不过其实木马屠城它是整个故事的最后的那一个点吧，前面还有一整大段都是非常精彩的整个希腊神话的故事，就是整个故事啊都是有很浓厚的传奇的色彩在里面，什么绝世美女啊、盖世英雄啊、什么诸神啊、太阳神的诅咒啊这些东西啊都在里面非常精彩。OK， 所以我们现在马上来讲这个故事，就是我们先提这个故事的开始啊，就是整场战争是因为一粒苹果跟一个女人而开始的。这个事件叫所谓的金苹果之争，就是整个故事的开端啊。金苹果之争是讲那时候有一个女孩子，算是一个女神叫海仙女，她不是真正的神，因为海神是波塞冬海仙女就是波塞冬下面一点点，负责保护旅行人这样子的。然后这个海仙女她当时因为其实宙斯波塞冬都看上她，都觉得她很好看，但是他们最终他们都没有就是娶这个海仙女，或者是跟她发生性行为样子因为他们当时有一个诅咒或者是一个预言样子，就是讲这个海仙女她生下的儿子一定会比她的父亲还要伟大。所以他的父亲不想要自己的儿子比自己。对，宙斯本身就是篡了他父亲的位，然后上任了。他们整个希腊神话很上面其实都是这样子的，每个孩子篡了父亲的位，一直到宙斯。所以宙斯毕竟他自己做过这样子的东西嘛，所以他就怕，所以他就把这个海仙女许配给人类的一个国王。但海仙女之后的儿子确实是非常伟大，他是全希腊最伟大的一个战士等一下会提到。重点在这里海仙女她就跟这个人类结婚了，他们就办个婚礼。然后这个婚礼所有神都被邀请出席只有一个神，就是纷争之神，他们被邀请出席。可是这纷争之神不甘愿因为他知道每个神都被请到，我们被请到，他就去了这个婚礼，然后就被挡在门外然后这时纷争之神就讲：好，你们不要给我进来，没有问题，我就留一个我的信物、我的礼物给你们。这样子，他就从门外丢了一粒金苹果进来，然后结果金苹果上面写着送给最美丽的女神。然后当时婚礼就炸开了因为当时婚礼有3个女神都认为自己是最美的女神。这3个是当时神界权力最高的3个女神。第一个是赫拉天后赫拉，然后第二个是智慧跟战争女神雅典娜，然后第3个是美貌还有爱情的女神，叫阿弗罗狄特 Aphrodite 这个女神照理来讲其实 Aphrodite 应该是最美的，因为她是美貌的女神但是前面这2个女神都不服自己也想要抢这金苹果，也想要认为自己是最美的女神这样子然后当时诸神他们就好像问其他神就觉得你们评评理这样子然后每个人都相当怕，就没有任何一个人敢回复这样子他们就把这东西推给宙斯。哇，宙斯很头痛，就是你们一个2个样子把这东西推给我。他就想一想，看来看，他知道凡间有一个人其实是一个王子特别公正，就这个特洛伊王子帕里斯他就讲我们把这东西我们去问一下他这样子所以宙斯就推过去给其他人这样子然后当时神界的使者叫 Hermes 就把这3个女神带来这个山上去见这个 Paris。其实Paris 刚讲就是 Paris 他本来是特洛伊的王子，但是他现在在山上牧羊。事情是因为他的母亲在他出生的时候梦到他生出一个火炬，然后当时的祭司就认为这代表是你要生下孩子所以导致整个特洛伊灭亡了。所以祭司就想要杀掉这一个孩子，只不过他父亲还有他的母亲就是国王跟王后特洛伊的国王跟王后，他们就觉得说不要，就是他们想要保他自己的孩子，结果最后没有办法，因为各种祭司都认为要杀，所以他这个父亲就把他交给一个牧羊人，带去荒山野岭杀掉他，就要在他面前杀掉他这样子这个牧羊人其实也不忍心杀死他，他就把他遗弃在一个山上。结果他来到这个山上的时候有个熊看到他，然后喂养他，给他喝熊儿奶什么样子样子。然后这个牧羊人过了9天他回来看这个 Paris， 他发现到他还没有死，他就认为说这个人可能有命数他就把手留下来，就让他在山上牧羊。这东西有2个版本的故事。第一个是讲这3个女神一来见 Paris 的时候他们是裸体来见 Paris 的，他们想要就是一来的时候他们就想要把自己最美的样子展现在 Paris 面前看可能他们想要这个金苹果相逢就是想要这个最美女神的头衔相逢第二个版本是Paris 看到他们很难决定，然后所以 Paris 要求他们就是脱光衣服给他看，然后再来决定。总之不管哪一种这3个女神肯定是裸体，他们肯定是想要这个金苹果相逢然后他们裸体见这个 Paris 还是没有办法决定。他们看这个 Paris 犹豫了很久他们就开始想要用贿赂的方式来贿赂这个 Paris
第一个赫拉，因为赫拉是天后嘛，权力很大，他就跟他讲，如果你选我的话，我会给你无上的权力，就是我会让所有凡间所有的人类都称你为王。然后第二个雅典娜，雅典娜是智慧跟战争的女神嘛，他就讲，如果你选我的话，我就会给你无上的智慧，而且会给你全希腊最强的战争的能力，你会成为全希腊最强的勇士。然后这两个 Aphrodite 他听下来前面两个Aphrodite 还比较聪明 ，Aphrodite 他就知道男生他是用下体思考的动物不会要什么权利的这种东西都不重要Aphrodite 就跟他讲，如果你选择我的话，我会让全希腊最美的那个女孩子叫海伦爱上你。然后这时这个 Paris 毕竟他只是一个牧羊人还没有什么很大野心这样懒懒散散这样子二话不说，马上选了海伦。我不要什么权力我也不要什么智慧什么战争。对还是有美女最实在这样子他选择海伦 ，OK。他选了海伦过这个问题就严重了，因为他过后因为各种原因他还是被发掘了，就是他其实不是牧羊人，他是一个王子，所以他就回来特洛伊当王子他回来特洛伊当王子过后，他就外交出使这个斯巴达。因为当时海伦她是斯巴达国王的老婆，然后当时他一看到这个海伦的时候因为有这个 Aphrodite 的许诺嘛 ，Aphrodite 就让这个丘比特射箭射给海伦。海伦一看到这个 Paris 他就爱上他，然后就跟他私奔，就是惹毛这个斯巴达国王。然后当时斯巴达国王他们就联合了全希腊所有军队，就是当时爱琴海周围很多国王要进攻这个特洛伊。为什么很多人会响应这件事情是因为当时他其实是斯巴达国王的儿子，她老公斯巴达国王是之后因为娶了她，所以才能够登上当斯巴达国王。然后这个海伦他那时候有很多追求者，所以这个他爸爸也不知道要把许配给谁。这些追求者就是很多那种各种英雄什么国王王子都有在。之后我们会提的一个很重要的人物叫 Odysseus。Odysseus 他是一个很有智慧的一个人，他就给这个国王出主意，因为国王那时候担心的是，如果他许配给任何一个人其他人全部人都会不服所以这个 Odysseus 就讲，你现在你就让所有人都在一个马的面前起誓，不管选谁其他人如果没有被选上的所有人都一定要保护他们这个婚姻。所以这个海伦的爸爸就是当时的斯巴达国王，他心里他觉得有意思，所以他就让所有人起誓所以每一个人起誓到最后这海伦爸爸他就选了之后的斯巴达国王之后斯巴达国王是麦西尼国王的弟弟，因为每个人有利益嘛，所以没办法所以就只能够让他娶海伦然后登基做斯巴达国王这样子。所以这个 Paris 他把海伦抢走所有海伦的追求者都要来帮忙。虽然每个人他们都是有利益一个誓言我们要去保护他们的婚姻，但是其实不是每一个人愿意的，还有很多人不想打仗。刚刚不是提过 Odysseus 这个人Odysseus 其实也是其中一个追求海伦的人。然后那时候他就装疯卖傻，就讲因为他不想打仗，他就给人家感觉他是已经疯掉了。他在田里面撒盐就在麦田里面撒盐。他在耕田的时候他就用一个牛跟一只驴一起拖那个东西一起耕田。因为如果你两个牛步伐一样这样就耕田一个牛一个驴步伐不一样，你耕田效率会很差，就很莫名其妙的样子所以就是要给人家以为他已经傻了。结果有一个人跑过来就是把他的孩子放在他那个耕田车前面，所以如果他去装疯卖傻，他就碾过儿子他没办法，他就暴露了，所以他就必须去打仗了。这两个是我们会提到就是在之后很重要的一些英雄，一个是 Odysseus， 他是非常聪明的一个英雄，还有一个叫 Achilles。Achilles 就是我们刚刚讲那个海仙女的儿子。刚刚不是讲海仙女的儿子他会比父亲还伟大。这 Achilles 他之后会成为全希腊最强的勇士，没有任何人可以打赢他。只不过他出生不久他就被认定说他会很早死。然后当时这个海仙女就是不希望他那么早死，所以这个海仙女就把他浸在一个湖里面。那湖号称是被浸下去会获得不朽的身体。英文一句话叫 Achilles heel 嘛，就是讲一个人的弱点这样子。其实讲就是这个人为什么会讲 Achilles heel 呢？就是因为当时他的母亲把他浸下去这个湖里面泡澡的时候他是抓着他的脚踝，就是他的 heel 这个地方，这样把他浸下去，所以他全身都浸到，除了他的 heel 这个地方没有浸到，所以他全身是不朽的，只有他这个脚踝这个部分。OK， 可以讲回来。所以当时他每个人都认为没有 Achilles 不能够，一定要去找他。Odysseus 其中一个就是要来找这个 Achilles 的人。然后当时他妈妈就是海仙女也不希望去打仗，就叫他扮成一个女人，扮成女人，人家就不知道他是男孩子就不会去打仗。可是这个 Odysseus 可能大概是猜到说他会这样子做。Odysseus 大概懂他住在哪里，他就让人在他的城市那边吹那种敌人来进攻号角然后 Achilles 是很伟大的勇士
一听到号角，肯定要保护城市，他就冲出来想要打仗。Odysseus 他们呢就知道啊，你看原来你就是这个 Achilles， 然后就揭穿了啊，就还是乖乖跟我们来打仗这样子啊。OK， 所以这时候他们就已经集合了他们很多很伟大的勇士啊，他们就要去打这场战了。Avengers! Assemble. 所以这时候他们就已经集合了他们很多很伟大的勇士啊，他们就要去打这场战了。OK， 然后当时他们就去打战嘛，中间有一个小小的插曲，这样子，就是因为当时他们本来是要去特洛伊，那其实他们没有人知道特洛伊在哪里，然后走一下，他们就来到一个地方，他们以为那个地方是特洛伊，其实不是，是小亚细亚，就是土耳其那边。他来到这个地方，他就跟那个地方的国王打仗，然后当时这个国王就被这个阿基里斯把矛插到他大腿，打伤了哈。可是他们发现其实不是特洛伊啊，他们过后他们就回家因为他们找不到路了，算了，回家这样子啊，反正大家也不是很想打仗了。这个国王被打伤过了，他这个伤怎样都好不了，他就问那祭司说为什么好不了？那祭司就跟他讲，只有那个伤害你的人才可以修复你的伤口。所以这个小亚细亚国王就千里迢迢跑回去希腊，就找这个阿基里斯。阿基里斯讲他自己也不知道怎样，然后这 Odysseus 很聪明啊，他就猜说你是用你的矛割伤他吗？是不是啊？你再用你的矛随便给他画两下，可能就好了。结果他画两下，真的是好所以这个国王他就很感激他们嘛，他就给他们指路说特洛伊在哪里。OK， 他们去了特洛伊这时又有一个故事是这样子的，就是那时候他们是不敢上岸的，因为那时候他们有一个占卜师叫 Carcus 这个人，这个占卜师他有一个预言说，第一个上岸的那个人一定会死，所以没有任何一个人敢上岸。然后这时Odysseus他就想一个诡计这样子，他就把自己的盾牌丢到岸上面，还会跳上去，所以他没有踩到岸上，他就跟大家讲，你看我已经上来了，大家一起上来。结果另外一个英雄就是看 Odysseus 跳上来他也跟着跳上去结果其实他自己就成为了第一个上岸的那个人，因为Odysseus踩盾牌了。然后那个人之后他真的是跟对面另外一个英雄叫 Hector 1对1决斗是吧，就被他打死了。所以就是真的非常可怜，对，被骗啊。其实这个特洛伊他们也是有叫一群盟友来打。虽然 Hector 也是很强，Hector 是他们特洛伊最强的勇士，但是阿基里斯是全希腊最强的勇士，所以他们还是打不过他。然后因为阿基里斯太过强了嘛，Hector带领了这些特洛伊人，他们必须退回城内。他们退回城内过，基本上就没有太大问题因为虽然阿基里斯很强，但是这个城是由太阳神阿波罗、海神波塞冬一起建起来的，所以这个城墙是有神力的，基本上是打不破。而且其实在他们来之前他们围这个城围了9年，第10年才有改变。为什么会围9年？是因为当时他们在出发之前他们有献祭给当时的神明，在他们献完祭过，有一条蛇从祭坛那边滑进了一个麻雀的窝里面，然后咬死了那个母麻雀，又咬死了麻雀9个孩子。然后当时同样是那个占卜师，还有讲这个东西代表着说，我们前9年是打不下来的，我们一定是只有在第10年才打下来，所以这是注定了的。不过前9年围困因为他们知道这个城他们打不下来，但是他们做了一件事情，他们不断去抢劫特洛伊的盟友，因为特洛伊盟友就是在很多其他地方虽然特洛伊这个城打不下来，我们可以打其他人这样子。然后阿基里斯就是带领各种人抢了嘛，他就抓到2个女孩子，一个他就献给麦西尼国王，就是这个斯巴达国王的哥哥。因为这个国王其实是在当时的威望很高，算是整个盟军的领袖这样子就是阿基里斯最厉害打仗，但是号召力来讲，这个麦西尼国王是最高的。他一个他就献给这个麦西尼国王，一个他就自己拿，就是纳为自己的小妾样子问题来阿基里斯没有发现到是，他献给麦西尼国王的这个女孩子是太阳神阿波罗的祭司的女儿，所以跟太阳神有点关系了。然后这个祭司他就拿各种赎金要来讨，把他女儿讨回来然后当时这个麦西尼国王也不是很想要，然后那个占卜师他也是有跟他讲如果你不还的话，太阳神一定会降瘟疫给我们。然后可是麦西尼还是不想要，因为他觉得这个女孩子比他所有老婆都好看。果然太阳神阿波罗真不爽，降瘟疫下来，在整个希腊盟军里面降瘟疫下来嘛，没有办法还一定要还他就把这个女孩子还给这个太阳神祭司。可是他自己就没有嘛，是不是？结果他就把阿基里斯那个小妾抢过来，然后阿基里斯他真的是不爽他就出走，他就讲我不想打仗他就离开了而且他不止不想打仗他还请这海神牛跟宙斯讲，就是如果他不在的时候就是让希腊人群输，不可以让在他不在的时候赢，这样然后果然他一离开那个 Hector 就率军从城里面出来，
然后就跟希腊联军打。一开始是势均力敌的，就是各自都有11人这样子啊。然后可是过后谁就带领这个联军一路杀进他们这个希腊盟军的营里面，差一点点把他们的这个船烧掉。他们希腊盟军就去找这个Achilles就讲你回来帮我们打仗啊。Achilles还是不想要，就是耍脾气这样子他就不想要打。还有讲不然这样子，我就给我最好的朋友穿上我战甲来指挥我军队。所以他最好的朋友就穿上这个Achilles的战甲，指挥他军队来打就是可能有他战甲庇护这样子可能可以赢这样子啊。结果他这个最好的朋友他去跟 Hector 决斗的时候Hector 就把他最好的朋友杀死了。他一杀死这最好的朋友Achilles他就没有办法因为你杀死最好的朋友他就跑回来，他就发誓说我一定要杀死这个 Hector 这样子报仇，对，一定要报仇所以就是因为这件事情所以 Achilles 就回来了所以 Hector 就没办法又要退了但是因为当时Achilles回来的时候他杀死太多特洛伊人了这样子，所以 Hector 没办法必须出来跟他决斗当然中间有一些神话色彩他们讲决斗总之他最后就是被这个Achilles杀死因为很多诸神他们在人间是有很多孩子的，什么太阳神孩子波塞冬孩子这个那个样子然后 Achilles 杀死很多，就是刚刚讲的什么太阳神孩子波塞冬孩子都被 Achilles 杀死了。诸神就觉得有点不满意就觉得这个人杀死太多人了。因为太阳神其实除了是太阳神，他也是弓箭之神，他就引导这个 Paris 射箭，然后直射到这个 Paris 的脚踝。就刚刚讲，是他就只有他的唯一的弱点就在脚踝嘛，是不是？就刚好射到他的脚踝，而且是有毒的箭，然后 Achilles 就死了，就是全希腊最猛的勇士就死了。虽然 Achilles 死了可是因为 Hector 也是死了嘛，是不是所以当时战场巨人焦灼。虽然从整体实力来讲的话，这个希腊盟军是比较强，但是这个特洛伊他们是有这个城墙他们城墙是有神力的，打不进来所以最后就来了这个我们很多人熟知的这个故事木马屠城记。其实特洛伊人他们是认为就是马这个东西是很神圣的，所以他们就打造一个木马，中间是空心的。中间空心木马意思讲，我们让我们士兵躲进去这个木马里面，把欧迪塞自己带头，他就自己带头跟一群士兵躲在这个木马里面，然后就送到这个特洛伊的城门前面，其他所有军队就撤退，也没有撤到很远就撤到看不到的地方这样子撤到看不到的地方过后，他们就在这个木马前面写这个东西是献给雅典娜女神，让我们可以平安回家。这东西就放在特洛伊的城门前面然后特洛伊人早上开门的时候就发现有一个木马，然后看上面的字是献给雅典娜女神的，他们就以为说敌人应该是撤兵他们就把这个木马拉进城墙里面因为最危险的是城墙他们就过了这个城墙就没有问题不过当时在这个城里面其实是有2个人认为不应该把这个木马拉进来，就觉得有危险一个人他被杀掉了那就不要提了。另外一个人也是一个预言家，他就预言说这个东西拉进来我们一定会死的。不过他身上是有2个诅咒，第一个诅咒是讲他预言的所有东西一定是对的，第二个诅咒是讲他预言的所有东西都不会有人相信的，这样子所以没有人相信他所以没有人相信他讲的话，这样子，因为这很像是阿波罗的诅咒这样子没办法他就拉进来。到晚上的时候，大家就在狂欢，就觉得我们打赢了，我们特洛伊我们打赢了全希腊联军这样子然后在狂欢的时候这个木马里面的士兵就跑出来他们就把城墙的守卫杀死开城门然后就是打一些信号，让在之前假装撤退的那些希腊联军全部进来，然后就屠城，整个特洛伊城就被烧掉了，基本上没有什么人可以逃得出，一些妇女小孩被卖成奴隶这样子其他很多人都被杀死了。所以这就是整个故事。所以今天就大概讲到这里我们这个金苹果之争，然后一直到木马屠城记，这个有一个苹果一个女人引发整个战争这样子就大概讲到这里。记得点赞、分享、subscribe， 然后记得开启小铃铛，这样子你才不会错过下一个新的视频。对，我们每个拜5更新，我们下礼拜再见，拜拜。